请你们看他的影片，真的很赞，可以同时可以学台湾的东西，还可以学日文的东西，超赞，记得要看。你 ，it。大家好，我是 Campus Collection 的工作人员。那Campus Collection 是以大学生办的，就是为主的时尚秀。那它是从大阪来的，然后这次在台湾是第二届。那它会就是全部都是大学生所办的。那我们会在3月11号在 Hana 展览馆，然后捷运站的话最近的是台大医院。那我们会从2点到6点，那1点就开场，就是可以进去了。那我就很推荐 Campus Collection， 然后记得大家要来哟。谢谢。大家来哟。来哟。一起，都走。嘿，大家好。也就这么。350。350。好，谢谢。来来。呀，那就他是。It's 大家好。哪里几点？3、2、1，坐坐。大家好。我是，哈哈，我是哪里？我是名前っていうか、Campus Collection の何々。要记得按赞，然后要按订阅哦，支持一下。